这种颜色稍微淡一点的海星，都是给那个太阳晒褪色了。但是这样的也应该也是活着。能看见这个触须吗？只要能动的话，都是活的。这个不是特别大，这个给它往沙子里面放放吧。这个土珊瑚都陷在泥巴里面了。哎，这里面还有个小螃蟹，这么小，放了它。这个现在也不多，特别脆。这个，听个响吧，特别好玩。这个，给它盖一下吧，天气也挺冷的。原来海鸟也吃这个墨鱼果，这上面啄的这些洞都是那个海鸟给啄的，这都是海鸟吃剩下的。这个还挺好的，这个吃剩下的也不小，这个特别厚啊。就这种地方的螃蟹是最难的，它本来都卧好沙了，但是退潮以后，这个水直接给它流出来了，能看见吗？本来是这样的沙滩，给冲成这个样，直接都给它冲出来了。这个有点不搭理我。这种螃蟹的话特别懒，它也不夹人，都懒得动它。这个猫眼螺这个肉都给那个壳包上了，这个速度也特别快。把它洗一下。哎，洗了的话就没时间给它挤水玩了，一洗的时间就缩了，像一个眼睛吧。这条鱼怎么都弯了？看见了吗？这个眼睛还在，这是海鸟还没来得及吃呀，我比海鸟先到了。这个现在海边特别多这种鱼，吃起来的话还行吧，带着吧。放在这里也是被那个海鸟吃了。这个鱼在这个水里面飘起来，就像那个活的一样。这是给水淹着了，这是好东西啊，可以泡酒的。这个眼睛都发红了，应该很长时间了。不要了吧？你看它这脸都红成啥样了，就跟煮了似的。这个叫什么名字我还真不知道。长这么大第一次见这种螃蟹，还一个钳子大一个钳子小的。这个放了吧，我这也不认识它，也不好意思吃它。这应该是个花旦，这种小花旦好硬啊，太熟悉它了。跟它，这还剩一个腿儿，留一手啊，握一个吧。这就剩一个胳膊了，看见了吗？也放了它。这是一个土豆啊，这个土豆都发绿了，怎么还被海水淹的发绿是吗？这个土豆个头还不小，这个土豆回家炒的话应该不用放盐了，土豆丝炒土豆片。看见前面那两个角了吗？哎，缩进去了。哎呀，这一拿就缩了。哎，这个家伙在吃这个花甲，你看，这个已经被它吃掉了，就剩下个壳了。这猫眼螺吃花甲是有一套的，它可以把那个肉吸出来，这壳剩下，你看，比我剥的都好。它有两个小角在前面带路，就像那个小天线一样。这个大鼻子还在表面上，看见了吗？进去了。你一碰它的话，它就往里面缩了，缩进去了。它的鼻子特别敏感。哎呀哎呀，快！哎呀，哎，碰到它了，得稍微慢一点，要不它那个壳特别薄啊，直接给它碰碎了。出来吧，这个个头还大，这个蒸的话把那个皮一扒特别好吃，这个鲜味道。最近的话这种大蛤蜊特别多，一般沙滩上那种比较胖的那个呼吸孔都是它。
这个沙子好像红泥土一样，怎么这么硬啊？都铲不动。哎呦，你看这个鼻子，看见了吗？那个鼻子都来不及缩回去，这个沙子可能太硬了，都缩也缩不动。这是个大户啊，房子都是红泥土的，太硬了。这个泥巴跟沙子掺在一起，基本上都是铲不动的那种状态。这个好白呀！哎，这个水，他们都喜欢把水喝得饱饱的，躲在这个沙子里面。这个不大，看见那个洞口不胖，应该是个小家伙吧？给它叫出来看一下。哎，这个比较浅，出来了，也还行啊。也不是太小，带着吧。有时候那个比这个更小，我都给它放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。潮水也开始涨上来了。我是大庆啊，喜欢赶海的朋友记得给我点关注，帮忙点个赞，谢谢你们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了。